想到吧，在我这工作居然能为了一期视频去一个海岛上边旅游边拍摄。你好，采访一下，本次旅途你的感受是什么样的？OK， 我现在在浙江舟山的东极岛的妙子湖岛的一个灯塔旁边看这个日落，真的是特别的漂亮。那为什么我会出现在这个位置呢？我们就要从2个星期前开始说起啦。周日带着工作室小伙伴在户外拍产品素材的时候，某位小伙伴突然提了一嘴，什么时候一起出去团建？那回去以后呢，我真的仔细想了想，如果从拿牌开始算，我们工作室成立到现在也快有3个月了。这段时间大家确实都宅在办公室里面埋头干活，工作强度还真的也是蛮高的。像猪猪手里刚做完2条长达15分钟的测评视频，小峰呢手里也有被各种视频剪辑折磨的要死。那恰好现在他们手上分别有着2个不同的项目，所以接着年底这个旅游淡季，干脆我就带着他们以工作的名义出去旅游团建一趟。那至于选址嘛，我就听他们的。经过他们的讨论呢，最后选定了这个离我们不算远的东极岛作为目的地。天啊，就这么大包小包的，长枪短炮的，然后这个大飞机的，还有这个小飞机的，包括这些所有设备的电池，然后他们还要拿相机，然后就要这样去团建了。OK， 出发。OK， 如大家所见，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叫做大树湾食物群，它这里的所有的墙壁、房子、地板都是由石头堆砌而成的。刚给我完成口播拍摄的就是大疆前不久刚发布的无人机 Neo 2，像这样的视角的口播录制，其实只需要在无人机起飞前把大疆的麦克风插到手机上，这个还是蛮方便的。而我买的是畅飞套装，花了我1990元的大洋，相比这个不算贵的价格，我更关心的是在这次的旅途中，它真的能在这个价格下很好的完成 Vlog 无人机的职能吗？我特地在这里的食物群试了是 Neo 2的跟拍，可以看到它的追踪确实是一如既往的稳，即使是我转弯或者是被障碍物遮挡，它也能很快的调整角度进行识别。而在这东极岛旅行的3天里，我也有尝试一些更复杂的地形里做一些测试，就比如说我们住的民宿区，这里到处都是小弄堂，而且房屋特别的密集，而且视线真的不算特别的好。从实际情况看下来 ，Neo 2的跟拍本事还是相当不错的，一路上弯弯绕绕，也没有跟丢，也没有撞到什么墙，甚至后来把无人机给我们小伙伴拿去体验的时候，还发现就算跟拍时旁边有行人近距离的经过 ，Neo 2也不会发生一头撞上去之类的情况，反而还会稍微往旁边做出一点避让的动作，真的还是蛮聪明的。这就让我想到当时1代 Neo 刚出来的时候，我就是被它没有设计全向避障功能给劝退的。那好在现在的这个2代终于是加上了这个功能，不过嘛，避障功能上好归好，但如果说到画质的话，Neo 2可能就差点意思了。我们这一次同样带来的还有大疆的 L3S，2款无人机的镜头物理差距给他们带来了非常大的画质悬殊，同样的画面就能对比出非常明显的区别。就算是不和无人机比，我们带出来的还有这一台 Action 6，也能看得出来，单单在画质的对比上 ，Neo 2甚至还不如这一台运动相机。那其实作为一个老数码爱好者，根据 Neo 1代的特性，大概也能推测出这一点。那至于夜景嘛，自然是更加没有指望它能超过我手上的哪一台设备，甚至在光线条件差一点的环境里，我还得担心它会不会出现大脑宕机的情况。不过就算是这样 ，Neo 2很多时候还是会被我拿出来当主力机使用，因为它实在是太方便了。OK， 像我现在的话是在去看日出的路上，然后其实四周还是非常黑暗的，你看我还得自己手动打光，不然我不确定这个 Neo 2跟不跟得到。相比起前面说的画质 ，Neo 2方便的特性才是它的主要卖点。在岛上去看日出之前，我只是想要记录这个去的过程。我虽然还有 L3S 可以选，但是一想到 L3S 的携带成本和操作成本，我还是没有任何的犹豫，就是选了我的 Neo 2。毕竟谁也不想大清早还要这么折腾，对吧？当然了，这样图方便也是有代价的。OK， 我现在是在这个看日出的这个亭子这里，我是真的没有想到这个 Neo 2。它依然能在这样7、8级的海风这里能起飞，我真的觉得已经不错了，因为它的官方防风等级只有5级。你看它现在在这里疯狂的抵抗这个强风啊，所以说刚刚我在外面那个平台看日出的时候，我实际上是没有飞起 Neo 2的，在这个亭子这里我还斗胆敢飞一下，我怕到时候真的就
就跑掉了。所以就算事后我无数次的去懊恼当时为什么没有带 L3S 去拍摄日出，但是我真的去想如果不是这样极端的意外情况，或许我依然会觉得带 Neo 2新装上阵是我更喜欢的一个选择。不过在失去了 L3S 的画质对比下，Neo 2的画质好像也没有那么的不堪，对吧？这个话题其实就有点像是回到了那个很久不变的选题，画质满分但携带不变的相机和方便携带且画质勉强及格的手机，你会选择哪一个？而包括我在内，其实也有相当多的人会在这个问题的答案上纠结。所以为了让这个问题的答案更加具备不可替代性，Neo 2带来了属于它的诚意。如果硬件的提升在它身上存在上限，那就做没有上限的那一部分，让它不仅方便携带，还要更加省心无脑的使用。Neo 2的操作方式真的特别独特，一架无人机居然可以做到无操控手柄控制。我没有体验过1代，所以在2代初次使用它起飞的时候，确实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好玩。无论是飞机的转向还是起飞着陆，它都只需要依靠镜头里的人对它进行肢体互动，很难相信这样认主的感觉会出现在一个飞机身上。所以理论上就是不需要其他任何的附加设备，我就可以得到一个随时拿出来起飞的小无人机，而且它的大小甚至可以直接这样装进卫衣的口袋，连包都给你省了。那对于一个张大的无人机的人来说，要做的仅仅只是打开电源和飞机进行连接。要是想选择一些特定的飞行运镜，既可以通过无人机侧面的按钮进行设置，跟随冲天，也可以通过 DJI Fly 的 APP， 可以说是把无人机的学习成本降到了0。而在这样零成本低难度的操作下，Neo 2可以拍摄出这样的画面。我相信看到这里，大家对于 Neo 2的画质问题应该也脱敏了。大疆截止到今天也已经出了非常多种形态的无人机，所以遥控也有非常多的种类。Neo 2给出的选项是，我要强行兼容你们其他所有无人机的遥控。这也就是说，后续想要升级更专业的无人机时，Neo 2也是可以搭配他们的遥控器进行使用的。和大疆其他的无人机有所不一样的是，Neo 2既不是航拍机那样的螺桨形态，也不是阿瓦塔2那样的圈圈机形态，就是很直接的全包。那这也就意味着偶尔发生碰撞炸机也不会伤害到作为核心的螺旋桨还有镜头。而我这一次旅途中就碰到了类似这样的意外。后来仔细检查才发现，原来是小伙伴在之前玩无人机的时候把避障关了之后忘了重新打开。不过好在这 Neo 2是真的够结实，捡起来竟然毫发无伤。这种耐造的特性就意味着 Neo 2对于无人机小白来说具备一个非常良性的消费曲线，就是你可以先用不高的代价去购买它，看看无人机这种设备对自己来说感不感兴趣，以及在自己的使用环境中它到底属不属于一个刚需产品。如果说真的发现无人机是高频使用的设备，那再去迭代更高性能的产品也不迟。作为一台1499使用机身材质是塑料的无人机，磕了碰了炸了都不会那么心疼。那为什么我说 Neo 2能检测无人机在使用环境中是不是刚需产品呢？那我们来看它的电池，官方给出的续航数据是19分钟，但是实际使用下来往往15分钟不到，甚至在极端情况下10分钟出头就已经没有电了。 OK， 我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我刚刚就拍了大概10分钟，这个 Neo 2已经提示我没有电池了，所以我推测可能是因为这边海风的那个风速比较大的原因，干扰了它这个，就是有风阻去干扰它。但是我觉得，如果说让我去接受这个电池的这个耐久度的话，我觉得是接受不了的。但是它的抗风能力确实可以，啊。然后我现在要去。也就是说，但凡对无人机这种设备粘性稍微大一点的刚需用户，大概率是忍受不了这个续航的电池的。就比如说我。多带几块电池就违背了它便于携带的初衷，但不带的话吧，就真的很容易出现电不够用的情况。但不管是哪一种情况，只要出现一种，就意味着 Neo 2可能已经不太能满足自己的使用需求了。所以很多人都在说 Neo 2的电池是缺点，对这款设备进行口诛笔伐。但我真的不是这么认为的，这个特性真的是能非常好的帮助一个无人机小白用户完成他对自己需求的定位。除此之外呢，我还有一个发现，虽然这2天我在海岛上风一直都很大， Neo 2这个小身板在飞起来之后，
经常就是被吹得摇摇晃晃的。但是这种弱不禁风就仅限于悬停的状态，每次只要我给它下达一个运镜的指令，它一下子就像换了一台机器一样，稳的真的是不行。这一点从拍出来的画面应该也能看得出来。这里面应该也有双轴云台的功劳，即使是真的遇到这样特别猛烈的风，它也最多就在运镜的中间停留那么一下下，就感觉好像是在蓄力，只要休息片刻，它就能立刻完成剩下的所有部分，还蛮敬业的，说是。好了，那整个3天旅程，从第1天东夫山岛的登橡皮峰到第2天、第3天庙子湖的环岛徒步，我们把东极岛可以说是玩了个遍。那我们3人呢，也是把 Neo 2轮番体验了一个遍。我作为一个体验过大疆好几款无人机的老手啊，对于 Neo 2的评价或许有先入为主的影响在。但是另外2个没有怎么接触过无人机产品的小伙伴，一路上真的是在抢着玩 Neo 2，一副爱不释手的样子，更是对于拍摄的运镜效果是直呼牛逼，说明对于无人机小白而言 Neo 2还是真的蛮有吸引力的。那么好啦，这里就是我对 Neo 2这款设备所有的想法了。总结一下的话，它就是一个体力不太好的空中移动摄影师，作为一款无人机系列里面的入门级产品，很适合同时具备以下标签的用户使用。那不管是画质还是电池续航，我都没有以一款产品的缺点的角度来进行点评，就是因为它的这个价格真的是填平了这些所谓的缺点。如果说自己真的是 Neo 2的适配人群，那买来玩一玩，真的还是可以的。OK， 那么本期视频就聊这么多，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